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雅珊，欢迎收看9月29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访台过后，总统蔡英文下晡来到台南，先到林地视察三亚溪排水整治的进度，同时听取市府针对访台所带来财损甲治水规划。会中市长赖清德嘛为灾民的补助甲农损的部分，直接向总统请命。对此，总统除了肯定赖市长过去治水的辛劳。对着各地造成的严重灾情，除了将重新检讨防灾相关设施甲策略以外，嘛考虑放宽饮水住户的补助。为了让总统蔡英文了解台南这摆受梅子风台冲击，不止风势、北楼造成的不重，甲超过100年频率的降雨量，已经造成原本地势较低三亚溪沿线积水饮水更加严重。下晡点半，总统伫市长赖清德入去陈天会顶人陪同，来到林地地方池，先听出水利局长简报。会中市长赖清德嘛替16区6600外受灾户甲农业损失，直接向总统开嘴。这一次的台风，这个雨量超乎预期，适逢大潮，大概潮高有量到1.7米，甚至到2.3米。因此呢，对台南市造成重大的影响。包括在16个行政区里面，有高达6600多户，家里有积淹水。那么其中呢，淹水超过30公分以上的户数有3900户之多。所以因此呢，能够敬请总统能够支持，在这一次的台风里面受到民众淹水的人家给予补助，循过去的往例给予他们补助。面对市长的请命，总统表示，确实现况10档的防洪保护标准明显不足，除了答应会重新检讨加速治水的脚步，嘛答应会从优来补助受灾户。地方政府在中央政府协助之下，完成的这种10年保护的这种防水的工程，却不足以来应对这一次这么大的一个暴雨跟这个暴潮所带来的这种淹水的这个情况，所以我在这2天之后呢，我回去一定会请我们行政院还有相关的部会我们来做一次好好的检讨。那么刚才这个我们市长所提到的，还有我们局长所提到的台南市的问题我想这个淹水积水地方的住户他们是不是可以得到我们中央的或者是地方政府的补助那么这一点我想我们应该来从优来考虑总统来台南第一站，除了巡视三亚溪整治，妈妈上光安南区了解落地寮排水以及东山青皮碰干等等的灾损。台南新闻管制郭博义采访报道。今仔日透早，台南市受到大雨的影响，安南区依然有侪所在淹大水，造成下生家长甲上班的人拢无法度通行。市府除了公布，今仔日若是因为积水造成上班上课迟到，并未列入记录以外，另外全市7区有23间学校，嘛因为淹水也就是道路积水，无法度上课，结果停课1天。原本上午各学校应该正常上课，不过日透早因为西南气流瞬间的好大雨，除了造成部分路段有严重积水，影响通行。另外，地势较低学校1楼的教室更是拢入水，学校除了动员摒扫清理，进行校园的复原工作。各校更依照受损的状况汇报教育局，以家长接送的方便甲安全顾虑作为优先，做出停课等等的应急处理。
因为我们前天的梅基台风来之后，昨天星期三停班停课，但是我们学校行政人员有进来做校园的整理，那觉得整个校园的状况经过我们的排除之后，今天是可以上课的。但是没有想到昨天晚上及今天清晨的大雨，又造成了学校四周的排水不及，而造成了校园外跟校园内的一个积水。那因为幼儿园的部分小朋友比较小，所以我们考量到孩子的年龄的问题，所以我们幼儿园的部分就有停课。但是因为小学的部分教室里面都是 OK 的，所以我们小学的部分还是继续的上班上课这样子。今天一大早呢，因为受到梅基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呢，所以有部分的地区呢有持续降雨的这样的情形哈，所以呢使得这个部分的学校呢，他们考量到学生的安全以及连外道路呢交通的状况哈，所以呢在6点半之后呢，陆续有学校呢通报说会影响到学生上学这样的情形，所以呢经过局里面的评估跟了解呢，截至就是今天早上8点钟左右哈，总共呢有23个学校哈，包括幼儿园跟分班哈，今天呢有停课这样的情形。那我们也这个责请呢学校的校长哈以及同仁哈，必须要一一的通知到家长，确保学生哈在安全无虞的这个情况之下哈，来做相关后续的措施。另外，高教嘛表示，除了协助学校尽速完成在校学员，嘛依照中央1801年7月相关会议的决议，29岁停课并无要补课。另外，教职人员嘛因为交通因素延误到学校，嘛无列入指导登记录。等新闻管制郭不义采访报道。这次的风台过后，一直到今，台南市依然有真侪所在搁咧淹水。其中中华南路二段233巷2支电火条因为风台倒去，到当煞因为积水，台电的工程车一直无法度进入维修，造成30-40户的住户已经停电3天。无奈之下，向议员林美燕申请，希望赶紧恢复用电。中华南路2段233巷，因为地势较低，再加上边仔阁是沙石场，容易受到大雨冲刷，流入排水沟，影响排水。所以这次风台过后，一直到今，水拢也未退，阻碍人车通行。内底阁因为2支电火条倒去，台电工程车无法度入去修复，造成40-50户的住户已经有3天无电通用。中华南路2段233巷底这个部分因为里面也有住户也有工厂，那这段时间来只要碰到大雨的时阵，因为边仔是一个空地，而且有砂石场、沙石场，所以若大雨来的时阵，会甲迄个污泥、泥沙全部冲到水沟上面，所以本地是一条有排水功能的水沟，因为大雨来，永远甲迄款的迄条水沟变成咧堆迄个土沙、堆迄个沙石。都无法度排水，所以我们现在看到的现况，规个拢水，这已经积水3天了。内底有2支迄个电火条倒了，有树啊倒了。但是现在比较急迫性的是，因为断电已经3天了，电火条无法度入去处理啊。是安那，因为带电的积水太严重了，他们的工程车没有办法进去。所以我们今天就请了相关单位，今天下午一定要先想办法排水，把水全部排掉。然后我们会马上请那个台电的进去做修复，无你看强势的工程，无安尼台电已经3天无电的日子啊，我想这个真的是比较急迫性的。议员出来相关单位会勘，要求水利局甲区公所做紧急排水，再由环保局负责清理水沟。等台水退了后，台电公司就会派人入去做维修的动作，恢复用电。但新闻站山林根采访报道。针对网络上流传赖神宣同的相片，引起网友甲议会国民党团质疑，相片是市长故意找人所翕的。不过市府新闻处否认造假，佮找出网友伫脸书澄清的文章，强调是拄好被翕到，并不是故意安排。
这次的美籍红台台南市长赖清德伫26号暗时宣布，过长工上午上班上课，下晡停班停课。结果27号上午就开始出现风雨，中到网络上就开始流传赖神劝同的相片。对此，国民党团上午召开记者会，公开批评市长赖清德只顾经济，无顾人命，也质疑这张相片是不是故意安排好的。是谁让孩童在大风大雨里面进退维谷？谁让这些阿公阿嬷年迈的身躯在大风大雨里面还要赶紧去接孙子回家？决定造成这么大伤害之后，市长还在讲，为了担心影响经济力，人命不如经济，是不是？这个是市长，还有他的随扈，然后这个孩子已经走到这里了。这棵大树在这边，表示说孩子已经走过市长您的身边了。他在市长跟随扈的中间，这个囡仔在家，但是你今晚网络出来，你足疼痛，你足疼痛这个囡仔，是囡仔家在家，你在家咧问囡仔，你这个跟你那个0206的那双鞋子一样。也是一个造假的画面吗？这样的一个执政者是一个非常不负责任。那每一次我讲的，他每一次一定会利用灾情来作秀。上次的维冠大楼，不管是脱胶的鞋子，或是那一碗卤面，包括这次的风灾，又利用小孩子消费小孩子来做他一个赖神劝统回家的一个那个照片。我觉得一路都在作秀的状况下，怎么让我们台南市会有一个竞争力？对此，有网友伫脸书顶面澄清，强调相片是伊拄好经过所翕的，并无造假，也无网友所讲的阴谋论。而针对这次风台造成台南真济所在淹水，希望王家珍要求市长伫10月份定期大会当中报告治水相关事项。同时，国民党团书记长蔡耀辉也建议，以后拄到风台天，若是宣布放假，就应该放几天，并且上晚伫星期暗8点之前，就要做出决策。台新闻站山林根参报道。台南市议会第30号特别召开临时会，不过议会国民党团却质疑大会的合法性，所以发文予赖政部，希望得到书面解说。强调以无合法临时会所补选出来议长，并无法律效力。不过，却同意利用定期大会来进行议长补选。针对30号特别召开的临时会，议会国民党团质疑临时会违反地方制度法、甲行政定数法等法令，因此第28号发文予赖政部，请赖政部以书面解说合法性，强调若是无符合法令，将无要承认违法临时会所补选出来的议长。民进党跳过成绩委员会，还有内政部89年有解释，成绩委员会跟定期大会、临时会有密不可分的性质。简单说，就是地方自治法跟立法机构准则里面有定议事有定程序委员会设置的办法，一定要审议后才能开定期会跟临时会。那我们认为，民进党，我到现在还没收到明天要开会的通知。而针对这次临时会，民进党团依照议事规则第23条，请代理议长郭信良替大会商讨。议员蔡淑慧对此提出说明，强调这个规定的附带条件是伫每一届议员改选了后，定数委员会成立进前，希望民进党莫断章取义。我要呼吁是那个民进党议员不要断章取义。在第23条，它有很明确的写说，议事日程由议事组编拟，经程序委员会审定，并于开会5日前分别送达各议员及市政府。他们断章取义的由议长经合体大会商讨。但是要经议长合体送大会商讨，要有一个但书，是在每一届议员改选程序委员会成立之前。就目前台南市议会的状况，我们有程序委员会，我们有那个法制那个委员会，我们有7个委员会，我们都是成立的，并没有在程序委员会成立之前。
所以请民进党要进行召开这个理事会的时候，不要断章取义，觉得由代理议长进行决定，送大会审核就可以。但是这是有但书性的。国民党团最后做出结论，表示同意利用定期大会补选议长，但绝对无支持浪费钱用临时会进行议长补选。同时也有个国民党到时将会推出议长遴选，加入竞争。但新闻家山林根采访报道。先休分一个马上登来新闻现场。你们知道怎么防治人口贩运吗？首先，我来告诉大家什么是人口贩运。有要出国旅行的以及外来人口，要加强对自身权益的认识。发现可疑的地方，要检举通报。移民署跟司法警察会持续巡逻查缉，民众可以跟他们举报。抓到你们了！我们跟全世界的正义伙伴都会不断努力，粉碎人口贩运集团的恶行。打开一本书，每页在发亮，文字变鱼儿，游在大海洋，充满了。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第10届南瀛国际民俗艺术节为自开始举办到今，已经经过20天，成为台湾历史上久，并且是唯一以民俗表演艺术为主题的大型国际艺术节。今年主办单位特别开发限定的周边纪念商品，伫上午正式发表。搭配第10届南瀛国际民俗艺术节的举办，主办单位开发了侪侪文创商品，结合20周年的 logo 以及侪侪无同款国家特色风格商品。今年南瀛国际民俗艺术节除了表演，也要予忠实的粉丝有商品会当早回去厝留做纪念。我们的民众呢，喜欢南瀛艺术节的民众，在看完演出之后呢，还有机会可以拿到一些文创小物，那可以把这些东西呢带回家去。作为一个收藏纪念，那也对于这个台南民俗艺术节表示一些支持跟肯定。那因此我们这次呢，总共有开发了有8款的这个文创小物。那这8款呢，主要就是针对这个各国的不一样的图腾，或者是不一样的民情，或者是我们今年的 logo 来做整体的开发跟想法。产品当中上较有特色的，就是由台南在地厂商联手所打造出来的。设计者会伫咧现场一一做介绍。概念构想就是在于艺节是各国不同的国家是来表演，所以说我们是往多这个方向下去做发想。所以说我们想要赋予这个包包是比较多功能的。第一，如果它有一个背带的话，说它可以侧背；那如果你把背带缩小的话，说它可以肩背。然后接下来说，我们希望说它的多功能是在于你平时放在包袋里面，你也是可以去使用它。所以我们的肩带是做可以裁卸，所以它放在包包变成是一个万用的包包。同时配合这届20周年的庆祝活动，主办单位也推出健康新鲜的水果冰，伫咧府城每一个知名的古迹景点拢买得到。邀请大家多多支持南瀛国际民俗艺术节。台南新闻网赵张伟忠采访报道。台南文化中心30年奖励庆正式开始，为10月1号到11月27号，规划了真侪场剧场演出、艺文讲座、户外艺术体验等活动，邀请市民朋友做伙来参与。台南文化中心伫咧民国73年10月6号成立，今年已经32岁。这届32周年庆以意犹未尽为主题，用游戏的概念规划。就亲像是记者会现场，好耍的剧团搭配音乐的趣味表演，就将伫咧10月1号、2号伫文化中心周边做定点表演，希望带予民众来参加生日 party 的欢乐感受。我是把这挚爱，我之泪。
当然，节目安排相当多元化，有在地优质舞蹈团队以上界单纯的肢体动作来展现出水的艺术，也将甲民众有近距离的互动。文化局长叶铁山也表示，这届安排了国内外侪无同款的表演团队，用台语来讲，只有澎湃会当形容。今年的节目，不管是表演艺术、视觉艺术也好，其实很难用丰富多元这几个字来形容。我刚刚讲台语吼，台语的形容较贴切，叫青草澎湃。青草澎湃，我台语的形容哦，叫做水哦，叫做水。丰富多元哦，没有办法能够呈现这一次的节目的精彩度了吼。所以我讲哦，今年会当用澎湃青草来形容了吼。系咧活动甲相关动态静态表演，对10月1号开始到11月27号，欢迎民众踊跃参与，体验文化之都台南的吸引力。单新闻网站张伟忠采访报道。台南文化中心30年周年庆，其中有一场会当讲是经典大戏，叫做《暗恋桃花源》。上早伫1986年首演。刷来3摆推出舞台剧，拢受到侪观众的欢迎。今年再次以无同的演员组合，让这部经典大戏再次登上舞台，也互人非常期待。《暗恋桃花源》是台湾舞台剧经典创作，曾经被《纽约时报》形容为华人世界上界受欢迎的戏剧作品。这出戏今年推出30周年的纪念版本。以无同款的演员组合，要来重新描写这出《暗恋桃花源》。其中演员张本瑜因为担任的角色，就是当初导演丁乃真曾经扮演过的春花角色，所以接下这个演出的任务，对伊来讲意义非凡。因为丁乃真她以前是我们《暗恋桃花源》里面饰演春花，就我这次要演的这个角色，那她。从一个演员变成导演，他演过这么多版的《暗恋桃花源》，所以他对《暗恋桃花源》有一个不一样的情感，也对《暗恋桃花源》了解得非常的透彻。所以在我们这一版这个30周年的纪念版，他以他自己的观点跟触角去加了一些新的东西在经典的戏里面，所以我觉得我们这一版《暗恋桃花源》是非常值得期待的。那这一次的演员大概就是有我啊，然后樊光耀。谢盈萱、朱芷莹，还有屈中恒，还有唐从圣，还有一些很优秀的剧场演员。这出《暗恋桃花源》结合喜剧加悲剧的元素，传达出喜剧加悲剧是一体两面的概念。大受欢迎的剧情加新世代的演员阵容，30周年版本相信会带给观众一个全新无同款的感受。单新闻网站张伟忠采访报道。这10几年来，因为台商将万寿旅球推展到大陆、到东南亚侪国家，互台湾的万寿旅球队有机会参与到世界各国的比赛。所以，第次万寿旅球协会结合企业的力量，已经第2档举办国际邀请赛。10月1号开始，将伫林德的棒球场登场比赛。伫个前个人赛做定之下，宣布第2届3日回归杯国际万寿旅球邀请赛10月1号、2号2天将正式登场。记者会中，单次万寿旅球协会理事长陈宗干表示，为了将万寿旅球杀向国际化，结合企业加台商力量来举办比赛，已经第2天。今年总共吸引国内外20支队伍要来请拼，主要嘛要选出最佳教练、领队加打击等等的奖项，竞争激烈。今年10月1号开始，我们3地货柜杯的国际邀请赛，邀请我们东南亚还有包括中国的这个台商朋友回来台湾参加这个国际慢速垒球邀请赛。那除了他们可以跟各国的台商朋友做这个球技的交流以外，也可以跟国内的劲旅一起来做赛事的交流哈。那这对于这个远在国外的台商朋友，这是一个非常难得的机会啦哈。那我们也希望今年迈入第2年，那也可以让这个东南亚的台商朋友更认识回来台南哈。
主办单位嘛表示，为了持续打响名号，伊嘛将永续经营该项比赛，希望成为台南人的骄傲。电新闻管制郭博义采访报道。经营南洋集团有限的企业家肖长波，因为看到家己故乡台南安平着癌的比例多年来伫全国拢排着顶，所以结合前安平区长林国明，甲社区志工的力量，成立了台南市府城防癌抗癌健康协会，希望为安平开始共同来推广防癌抗癌的选择。安平伫表关公摧毁19世纪营药同时，根据关键评论对93年到102年的分析调查，却发现安平区得癌的比例伫全国竟然拢排有头顶，所以嘛，互南洋集团总裁萧定波找上前安平区长林国明，成立了台南市府城防癌抗癌健康协会，希望透过志工的培训，对安平开始落实相关健康的选择。咱这个大台南市啦，的一个范围啦，一个区域，就是要来服务，来甲咱的这个业务，甲咱的工作吼，对大台南市的这个健康的这个责任啦吼，来负一个最积极的行动啦，的一个组织。所以呢，并唔是干那咱安平区啦，咱安平是算一个。我足怀念的所在，嘛足有代表性的所在吼，所以咱就为安平这个所在吼，算作一个起点。防癌抗癌那个健康协会最重要的目的，就是将我们抗癌的概念，预防癌症的概念，把它深入民间。所以我常常说，我们要预防癌症，其实不是很困难。只有2个，第一个的话就是要一个健康的饮食的概念，健康饮食的概念；第二个的话就是要乐观进取的一个人生观。如果这样子的话，内外都保持非常健康的话，其实癌症是不会侵入的。到时在为利和上午，该会嘛将正式伫安平国小举办志工大队的成立大会，欢迎市民无分彼此，共同加入防癌抗癌的行列。电新闻管制郭博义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天气是西部地渐转好，温度27度到31度，落雨几率4成，海面平均风力5级到6级，上大阵风9级。感谢你收看9月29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田雅珊，咱再会。